说你好像在哪见过我，可我怎么想都想不出那个角落。你的问候像温度，却悄悄太过火。故事开始的太甜，结局却太痛。有个没见过面的陌生人，人设完美的不像真。早安晚安问不停，像是命中注定的缘分。你说你单身很久，努力工作到深夜，每句话都像剧本，甜到让人以为是特别。我以为你找到了真爱，却不知道一步一步掉进你的安排。你说投资多简单，虚拟比涨得快，只要相信你就能一起未来。我心里有点怀疑，但你太温柔太乖，原来那不是爱，是把我当成下一个目标的期待。这是一场杀猪盘，甜言蜜语全是假象，照猪养猪喂猪杀猪，套路写得比爱情还漂亮。以爱之名的陷阱太多，一句宝贝相信我就脱不了网。我以为你是幸福的开端，没想到是诈骗的入口和终章。你忽然消失几天，说在忙着看盘，语气里的焦虑比我也跟着心慌。你说这是最后机会，错过会永远抱憾。原来你不是怕我错过，是怕我醒来不再上当。我把积蓄都交给了你，你却只是按下封锁的那一件利息。当我终于看清楚你从来不属于我，那些故事那些温柔，全是你为诈骗写好的剧本和承诺。爱得越深越痛，醒来后什么都没有了。这是一场杀猪盘，把心撕开让人发慌，照猪养猪喂猪杀猪，每一步都是温柔伪装。投资诈骗像病毒一样，用爱包装让人卸下整座房墙。我以为遇见了命运，其实只是被牵去屠宰场。那些晚安早安从来不是想我，是怕我跑掉，是怕失去肥猪的收获。爱情如果太完美，那一定哪里不对，真正的真心不会只存在网络的世界。这不是爱，是一场诈骗，利用孤单换取你的信念。照猪养猪喂猪杀猪，一步步让你无法回头看见。虚拟货币不是救赎，陌生关系也可能暗藏危险。交友要小心谨慎才是真，别再让眼泪替谁买单一生。